如今民众的保育观念日益提升，以及野生动物保护法的落实，台湾蓝雀在野外的数量也日趋增多。台北市近郊的阳明山国家公园便有不少台湾蓝雀栖息，因其外貌出众，所以台湾蓝雀几乎成了阳明山国家公园最具代表性的鸟种。